欢迎收看3月26号的《哇靠美国 COVID-19 疫情速报》，整合世界新消息，快递送达不漏接，最及时的新冠肺炎情报，记得要赶快关注我们。首先，马上来带大家看到第一则头条消息。都已经什么时候了，怎么还有人做出这种事情呢？在 Pennsylvania 有一名女子呢，她在超市故意对着食物咳嗽哦，结果呢，店家不得不丢弃价值总共$35,000的食物。当然事后呢，当地的警方就马上将这名女子逮捕了。那目前呢，警方还没有说她只是一个恶作剧呢，还是有精神方面的疾病，但是呢，不排除控告她的可能。无论她的意图是什么呢，浪费食物真的是一件非常让人生气的事情。虽然说我们政府一直告诉我们食物是不会缺乏的，但是呢，也不能如此的浪费食物。同样也是非常令人傻眼的一个新闻呢，就是在3月初的时候，有一名叫做 Ava Lewis 的女孩子，她在 TikTok 上面发起了一个在飞机上舔厕所的挑战。不知道她的意图是怎样，是说不怕新冠肺炎吗？还是怎么样的？那许多网红呢都纷纷的效仿。一名呢这个 Twitter 账号叫做 Larson Gay Sean Mans 的这个网红，他在3月20号来发布了舔厕所的视频。那后来马上就被检测出来这个新冠病毒阳性。那目前他的账号呢是被封锁的，然后他也对此没有要做出任何的回应。记者 Ava Lewis 他后来接受这个采访，他说他其实只是为了要搞怪一下的。我只能说这真的是非常的令人匪夷所思啦。那当然还是要提醒各位观众，在这个非常时期呢，真的要注意卫生安全。然后呢，有在玩 TikTok 或是其他社群平台的朋友呢，千万不要为了博取眼球而做出一些非常高风险的傻事。下一则新闻带大家看到，被新冠病毒感染后的肺部会去长什么样子呢？在乔治华盛顿大学的胸腔外科主任 Keith Mortman 呢，他因为希望让所有人都知道这个新冠病毒是如何损害你的肺部，于是呢，他就在一名正在接受这个新冠病毒治疗的患者身上呢，做了一个虚拟的肺部感染的图片。说呢，这名男子他是50多岁的男子，那最初他跟其他人一样，只是发烧而已哦，并没有咳嗽。结果呢，很快就恶化到进展到这个病毒攻击到他的肺部，而且他现在是必须要插管跟戴呼吸机的。在影片里面呢 ，Keith Mortman 博士他说呢，在蓝色的部分它是正常的肺，但是呢，黄色的部分就是被病毒破坏的肺。3D 模拟的影片呢，作为这个警告所有的人，希望大家可以了解新冠病毒呢对大家肺部可能会造成的伤害以及它的严重程度，所以他也呼吁，如果你还在想着要举行小型的聚会，或是家庭聚会，或是要去朋友家过夜，或是吃宵夜什么的，这些人呢，真的要三思而后行。下一则跟 LA Local 比较有关的呢，就是不知道昨天在这个大家有没有在社交媒体上面看到，有这个军队坦克车进驻路过 LA 的一些城市呢？昨天呢，有这个 Twitter 上面或者是社群平台上面呢，有看到一辆火车载了300辆台的坦克过境南加州，从 Ventura 要运往这个 Inland Empire。那今天早上呢 ，Ventura 的海军基地他们就发 Twitter 来澄清说，这些坦克跟疫情是没有关系的，只是例行为国防部来进行一些补给。因为这个消息呢，也怕会让人民们造成恐慌，所以呢，这个我们的 LA 市长 Eric 昨天晚上又出来马上讲说，LA 现在目前是没有动用这个国民警卫队的，因为现在这个警卫队他们都只是用在一些人道主义的救助，例如说这个在 Sacramento 他们会协助一些医疗团队进行这个资源的补给等等。再过来，我们看到美国在过去1周1个礼拜而已，就有328万多人来申报失业，因为这次的疫情严重到就是各大企业行号啊，有非常多的公司都陆续在裁员，然后现在呢是美国历史上失业人口数最高的。比较知名的像是 Cheese Factory， 他们就有发布声明说呢，即将会在4月1号来关闭所有的店面，而且目前是没有办法负担接下来的房租。那像一些比较大型的 Plaza 的 owner 呢，他们也提供了他们的商家一些这个房租延缓的方案，像是离我们比较近的 Fashion Island 跟 Irvine Spectrum Center 的老板呢，他们都提供了3个月的房租延缓的方案。那除了这些老板以外呢，像银行也都纷纷的在提出一些90天的房贷延期政策，像是 Wells Fargo、Citibank、JP Morgan、Chase、US Bank 等等都有相关的细节。那如果大家有这个房贷上面的压力的话呢，也
记得一定要致电到你的银行里面去询问。那政府也说，因为这波疫情影响到这个延迟缴房贷的部分呢，是不会影响到每个人的信用的 credit。接下来也会有政府的补助金来帮助大家。最后我们看到呢，除了各大企业行号都纷纷出来帮忙以外呢，目前在第一线的这个 essential business 的超市，他们也纷纷在收银台来建造这个保护的玻璃。全国最大的3家连锁超市，包括了 Ross、Vons 跟 Walmart， 现在呢已经在他们结账的 counter 上面安装了玻璃板，来保护员工，就是降低员工感染新冠病毒的可能。那当地的工会呢，他们在昨天表示呢，已经向这个我们加州的州长Gavin 来要求把这个超级市场里面的工作人员也把他们列为这个紧急救援的人员，然后把这些安全措施呢，把它纳入在加州公共政策的一部分。另外 Starbucks 他们也宣布说了，为了要支援这些前线第一线的医护工作人员呢，从现在开始一直到5月3号，警察、消防员、护理人员、护士、医生以及医院的工作人员或是实验室相关研究人员都可以在 Starbucks 来免费获得饮料。那其实现在每天呢都有更多的这个确诊数跟死亡数在上升当中。目前疫情呢还没有来到最高峰的阶段，所以无论是医护人员或者我们在家隔离的所有的民众们呢，都还是要做好更好的准备。看到这么多企业行号都纷纷出来帮忙呢，也是一件非常欣慰的事情。然后我们也会持续的提供更多比较正能量的新闻给大家，来陪伴大家度过接下来的日子。好的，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哇靠美国 COVID-19 疫情速报，整合世界新消息，快递送达不漏接，最及时的新冠肺炎情报，记得要赶快关注我们，我们就下次见，拜拜。